夫妻刚结完婚，洗澡是这样的。咋了，媳妇儿？哎呀，我身上这么痒。哎呀，不中，痒的受不了，我得去洗个澡去，要不然今晚都睡不着。你洗澡呗。啊。好好。啊。不是你哪来，老公？你脱衣裳干啥呀？洗澡呀，我身上也痒，我身上也痒。哎呀，那等我洗了了，我出来喊你，你再进去嘛。哎呀，咱一起呗，咱一起去洗，他不省水吗？哎呀，老公，你别这样，我自己一个人，我洗习惯了。哎呀，咱两个人洗，我不好意思，你听话乖乖啊，你搁这等我。有啥不好意思啊？咱刚结婚，那慢慢不就习惯了吗？走，你俩人洗，我还能给你搓呗。走。你不用了，老公，不用，真不用，我自己洗真习惯。我自己管够住啊，老公，你搁这等我，我洗了了，我来喊你啊。走。哎呀，我自己能洗啊。哎，不用。不用跟着我，不好意思。我给你帮忙，媳妇儿。哎呀，不用，我洗澡，我喊你哈。哎呀，不是媳妇儿，我给你帮忙。媳妇儿，我给你搓背呀，你又够不着，对不对啊？媳妇儿，我给你搓搓背，媳妇儿，帮有没有帮你啊？哎呀，媳妇儿。老公。哎。老公，我拿个浴巾，我没拿浴巾。好，过来呀、啊！快点，我冷，快点！我给你擦，哎呀呀，你不要进来！我帮你！我自己一个人会擦，你不要进来！我帮帮你呗！我帮帮你呗！咋这么僵硬啊？媳妇儿，我帮你擦呗！媳妇儿，哎呀，这么僵啊！你又擦不干净，要我帮你擦吗？哎呀，你有啥需要处喊我啊？结婚多年后，洗澡是这样的。走。哎呦，晚回。走，洗澡去，走。洗啥澡？你去洗去吧，我晚上我再洗。哎呀，咱俩搁一坨洗嘛，一起你给我搓搓背，搓回走。哎呦，搁一坨洗啥呀？哎，搓回，你自己不会搓吗？哎呀，这尽量不让后头，老痒啊，够不着了。你搓不着，你给墙上蹭蹭不就妥了吗？哎呀，走吧，咱俩私奴，我给你搓，你给我搓。哎，你要不去啊？我不去，你自己去。哎，那原来是啊，刚结婚那一会儿啊，你别硬抢着去我搓。你看你现在，你提老提刚结婚干啥呀？那都是以前的事儿嘛啊！别耽误我打游戏去自己洗去。哎呦，走吧，咱俩一起去洗，一起洗，省水还省钱，省啥水呀？我俩水费我也交不起。哎呀，你赶紧去洗去吧，去别给他挡我怎么呀？真是，你看你现在啊，咋成这样了？不心酸吗？养着你，我自己去洗去。走。也不看你身上多少肉啊！哎呀，还多大年纪还给一坨洗，不嫌害臊，恶心人！晚回啊！哎呀，我洗澡忘拿浴巾，那给浴巾给我送过来。你咋不关门呀你？浴巾。哎呀，来，进来，我给你，咱俩一起洗，我给你搓搓背。我不进去，起来。哎呀，我给你解解痒啊，给你搓搓背呀。我不会，起来。哎呦，你自己进去吧。哎呦我的妈！